各位朋友，大家好，我係你家用欣賞圖圖看電視看得研究的哦，我見到哦，放起來，動一下，熱身一下，因為基本我哋做一些重量訓練。大家熱身的時間，我哋開始替的會做開罐器的動作。開罐器的動作呢，我們現在會兩腳與肩同寬，兩手打直之後，那我們會做一個轉身的一個動作。對，轉身的一個動作。那這個時候呢，我們的腳還是要跟着去動，把我們的髋關節去打開來。那我們大致整個5下就好了。1、2、3、4、5。下面呢，我會做一點斜向左上，左上右下的一個動作。來，左上右下。那身體的話呢，我們盡量把它轉到身體的另外一側，髋關節的部分也把它轉動，1、2、3、4、好，現在換個方向，右上左下，1、2、3、4。好，那這個髋關節我們做完了。第二個動作呢，是十字架的一個旋轉。那我們先趴在地上，好，放輕鬆。之後我們先轉身到左側的方向。本來的那脊椎啊放鬆啊，我們這個腳是留在原地的。好，1、2、3，好，之後換邊。很緊。让我们慢慢的把它放松，1、2、3，好，换边，1、2、3，慢慢用自身的重量去做一个重力压的一个动作，1、2、3，好，我们再一次，然后1、2。3，来换边，我们脚留在原地，不用去做旋转，把我们的脊椎跟胸椎给打开来。好，那我们现在换第3个动作我们前侧跟45度的一个弓箭步的暖身。那我们先做前，左脚向前之后，那我们弓箭步尽量你把重心朝下。膝盖不要前推，那我们身体呢向后仰，之后侧45，侧边，好，来换脚向前，好45，来侧边，好，我们再做一次，来左脚前，45，侧。好，换脚，前，侧，好 ，OK， 把等更加身體壓起來哦。多時間陸屯老師向下來做居家的重量訓練。好，接下來我哋再屯老師向下來做一啲運動，本來向用，我哋來做一啲臥推的一個訓練。臥推訓練，強用咩係做我們的胸部的一個運動。盧卡，強用我哋有瑜伽墊，我哋之前有做嘅，要俾保特瓶、臀彈力帶，打我哋搞的，用嚟用要俾保特瓶、臀彈力帶部分嚟做要臥推的胸部的一個訓練。我哋基本上講，有的瑜伽墊，還是要軟墊，都可以放在我們的客廳、臥室的地板上。那我們等一下，我們先用彈力帶來去做一個示範。好，我們先躺着。那這個彈力帶呢，我們就可以把它放到我們的一個胸部的正後方的背的一個部分。那我們兩手，我們就可以直接套在彈力帶的一個繩子裡面。好，我們躺下來。這時候一樣，
我们上半身身体整个放轻松。那在做的时候呢，那我们一样，我们这个手肘，我们就大概在维持在45度的一个部分，你不用这样子去开着。那我们做的时候，我们就可以直接把弹力带往上推，来下放，下放完手肘大概在45度的这个位置。那因为地板是保护我们的一个部分，所以直接你放下来之后，那对我们的肩膀其实也比较不会有那么大的一个压力。好，往上推，下来，上推，下来。强用基本嘅弹力带，我哋有改度嘅强度的个部分，我哋都可以去选择，我们可以去攞杯买，也会缩嘅，有够重嘅，没有够强嘅。来去做安尼都好诶，强用基本去打下来用用4组12下的一个部分的这个概念来下去做这个部分。好，我们现在躺着，一样把你的弹力带弄到你的胸的正后方，就把它压着，身体放轻松肩膀，这时候你的肩膀。你的肩膀还是要下放的，有做一个下放的动作。那我们就往上推喽，1、2、3、4、5、6、7、8、9、10、11、12，好，一样我们可以坐起来休息一下，一样把我们的手臂捏一捏，动一动。打下我们可以做的时间，多时间因为的弹力带它没有一个局限性的部分，所以多时间我们可以做一个交叉的部分，可能是今天一只手在上，然后再换另外一只手在上，也来做嘛。因为你的胸部它还是有肌肉在这边，那你今天练了外面，那我们里面还是要照顾到它。那我们在第2组的时候，我们来做一个示范。强用，我们做12下的部分。1，牙齿间你都可以左手在上，右手在下，那我们就可以把那个胸部的那个肌肉去向中心点去做一个压缩的一个部分。好，2，那2的时候，那当然习惯动作，我们也可以把右手在上，左手在下的交叉，那一边一下的概念下去做完12下。3，左上，4，右上，5，6，7，8，9，10，11，12，13，14，15，16，17，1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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8，9，10，11，12，13，14，15，16，17, 18, 9, 10, 11, 12, 13, 14, 15, 16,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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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17, 18, 9, 10, 11, 12, 13
七、八、九、十、11、12。好 ，OK， 我们可以躺着放轻松一下，调整一下呼吸。好，这时候一样，你可以把弹力带稍微放松，动一动，捏一捏也都可以。好，之后我们接下来第三组。那第三组的话，我们回归到不用去做交叉的部分。好，那我们第四组的时候再来做一个交叉的部分。好，来，第三组开始，一、3、4、6、7、8、9、10、11、12。好，第三组我们结束了，一样休息一下，准备一下，喘口气，来准备第四组的部分。那我们讲第四组部分，我们就会做一个交叉的一个部分。好，一，左上，二，右上，3、4、5、6、
7、8、9、10、11、12。好，那我们弹力带的部分呢，基本上就教学到一个这个部分。那接下来我们可以用家里面，如果你没有弹力带的话，我们可以用这个保特瓶，保特瓶的部分。那一样，我们做了2头，做了3头，我们都用这个组保特瓶。一样，你做胸部的时候，你也可以用这个部分来去做。那一样呢，它其实跟弹力带，做法没共样，唔可以根本去平推，没共样可以做交叉来做，共样能根本来做2组的一个示范动作。第一组的话，我们就是做平推的部分；第2组还能做交叉的一个部分。一样，把你的手肘放在地上，45度的位置。那我们等一下推的时候呢，我们就直接平推上去就好了。1、2、3、4、肩膀不要耸起来哦，肩膀还是要下放哦。9、10、11、12。好，第1组做完了，那我们现在休息一下。那我们来做第2组，可以做一个交叉的部分，强调我们的胸部的一个部分的一个中心点的一个部分。1、2、3、4、6、7、8、9、10、11、12。好，根本都有把示范了弹力带、臀，我们用保特瓶的方式来做卧推的训练。按铁路卡闹就可以搭配等等伏地挺身、胸部的一个训练，也可以搭配卧推。不管用弹力带还是用这个保特瓶的部分来去做的一个这个卧推的一个训练，去加强我们胸部的一个肌肉的一个部分的一个加强。没敌嘛，其实你根本会做所谓的这个重量训练，就是会让人的肌肉去保护我们的骨骼。根本还冇做基本的一些重量上的一个训练，根本的用会更松散。公司在你那有外力撞击的时间，你就没有办法去保护到你的骨头。刚刚的臀腰的卧推、臀示范的动作示范完了，我们现在调整一下呼吸，然后休息一下。